根据汇通财经 APP 的报道，本周一原油价格受美国通胀数据显著影响而攀升，美国通胀率低于预期。这一情况刺激市场对货币宽松政策预期升温。鉴于美联储或调整加息策略，投资者风险偏好显著增强，为原油等风险资产注入上涨动力。IG 市场分析师 Tony Sycamore 指出，美国通胀放缓与国会避免政府停摆法案通过，极大地改善了市场情绪。美联储鹰派加息态势趋缓，投资者对原油需求前景更为看好。供应端方面，俄罗斯德鲁日巴管道因技术故障短暂停运，影响欧洲部分地区供应。该管道日输油量30万桶，所幸12月21日恢复运输，影响有限。同时，美国油气钻井平台数量截至12月20日增至483座，创9月以来新高，表明美国原油生产持续扩张，整体供需担忧未解。展望未来，美国经济数据如通胀与就业情况将左右美联储政策，间接影响油价。全球经济增长，尤其是需求复苏，是油价持续上涨关键。但考虑2025年供应过剩风险，油价上行空间受限，投资者需关注产油国政策、美国能源生产及国际市场需求变化。尤其亚洲石油消费渐趋饱和，使市场供需环境更趋复杂。截至12月23日北京时间上午，布伦特原油连续合约报73.31美元桶，日内涨0.5%。美原油连续合约报69.86美元桶，涨幅0.6%。以上就是今天的全部内容。以上内容由汇通财经团队为您精心制作，仅供参考，不作为您的投资依据。你的点赞、关注、分享对我们很重要，感谢你的耐心观看。